小花，你这个姿势真的是漂亮，好好看，太帅了。有人与之共享它，是绵绵一段乐章多，想有谁懂得吟唱它，有满满一幕柔光，只等有人为之绽放。来呀，快活啊，反正有那么时光。来呀，爱情啊，反正有那么远方。来呀，流浪啊，反正有那么放手。来呀，做啊，反正有。大黄这样说就算了，可是你是淑女呀，你要注意自己的形象呀，你这样的话会被摸肚肚的哦。